我不觉得没有爸爸就过得不好，爷爷和我妈都很疼我，给足我安全感，给足我关爱，我还不是健康成长了。老爷子哼哼了2声，也不知道是谁哭着回家要爸爸，说别人都有爸爸，你没有爸爸，你也要爸爸。是谁写作文说从来没有体会过被爸爸疼爱的滋味，从来没有见过爸爸本人没有爸爸的陪伴，很想体验有父亲关爱陪伴的滋味，那是他小时候。好吧，他承认他内心深处是渴望父爱的，如今他强大了，对父爱的渴望弱了很多。周阳不好吗？你和周阳若在一起生的孩子绝对优秀，你们都聪明能干，周阳颜值高，以后你们俩的孩子保管可爱漂亮。爷爷没有听说过2个学霸生了个学渣的事吗？下一代的智商谁敢保证？你就不能想点好的吗？周阳的小姨姨丈还有他妈的他继父就是强强结合，生下的孩子个个都聪明得很。周阳的爸妈也是聪明人，看周阳多优秀呀。傅婉宁说道，好基因都被他兄妹俩继承了，说不定到他儿女那一辈会削弱，生的孩子没那么聪明了呢。爷爷这个是未知数，谁也说不准得多少人家全家长辈都是高知人才，小辈却是语数英加一起才100分的呢。爷爷，我去跑步了。傅婉宁走了，免得爷爷又唠唠叨叨的，天天念叨同一个话题，爷爷和母亲不烦，他听得都烦，耳朵都起茧了。那么好的男人都不考虑，也不知道他要什么样的男人。傅老嘀嘀咕咕的，不过他不会放弃的，他拼了老命也要撮合孙女和周阳。于是他回到屋里就打电话给周阳，周阳好一会儿才接听的，他都还没有醒呢。傅董的一通电话把他从美梦中叫醒。傅董，周阳，是不是我打扰你休息了？我以为你起来了，听出周阳声音不太对，猜到周阳是被他的电话吵醒的。傅董有点不好意思。没事，我的闹钟也要响的啦。傅董这么早打电话给我，有急事？不是急事，不会大清早就打电话给他。傅董越发不好意思了。没有急事，就是想向你道谢，谢谢你昨晚帮忙，也谢谢你送婉宁回来，我想请你过来吃早餐。你一个人也不方便做吧，过来一起吃省事儿。周阳想都没想就婉拒了。傅董，我今天回公司的时间会晚点，不好占用你们的时间。你爷孙俩一般都是8点到公司的吧？我今天9点才回公司，我自己简单弄点吃的就行，就不过去了，谢谢你的邀请。昨晚的事就是小事一桩，傅董不必放在心上。这样呀，傅董很是遗憾的道，那下次吧，虽说是小事一桩，但你还是帮了我的忙，我欠你一份人情。我这个人不喜欢欠人的人情，总要还了才行。等你忙完，我让婉宁给你当一回导游，带你游览一下东城的名胜古迹。东城也算是个旅游城市，有很多名胜古迹的。周阳笑了笑说道，傅董客气了，等我忙完了看情况吧，若是提前处理好生意上的事儿，我可以在东城玩上1-2天，给自己放个假，放松放松，不过可能性不大。我的工作量需要的时间刚好是1个星期的，1个星期就回宛城安排一下公司的事，再飞 H 市打理龙腾集团，让龙庭可以专心坐稳龙家家主之位。那就多待2天，多待2天也不影响吧。上次我爷孙俩去宛城，你热情招待，这次你来东城，不让我们好好招待，我们都过意不去。周阳答道，傅董这个真不好说，要看情况。傅董真正的用意他懂，但他的行程排得太满，暂时没有时间考虑感情的事。傅董不好再勉强，只得说道，好，若是可能就多待2天，让我们尽到地主之谊，实在没有时间也只能等下次了。2个人结束通话后，傅董放下手机，坐在沙发上陷入了沉思。周阳那么忙，孙女儿也是一样，2个人连好好休息2天都要挤时间，这样的情况下想约会的确难。如果2个人同在东城还好说，见见面吃吃饭逛逛街的时间挤一挤还是有的，偏偏2个人离得那么远，虽说2家公司有合作了，偶尔会到对方的城市出差，靠着出差的那几天时间根本不可能培养到感情，就算有了感情也没有多少时间去巩固呀。2地恋情很容易出现意外的，
除非两个人有一个人去了对方所在的城市生活，但这个可能性几乎为零，双方都有自己的责任，有自己的事业，谁都不乐意放弃自己的一切，去一个陌生的城市生活。如果周阳只是个二世祖，没什么能力，家里兄弟多，他可以上门才适合和婉宁在一起。想得多了，傅董叹了口气，自言自语的道，难道婉宁的舅舅和阿姨给他介绍的相亲对象才适合婉宁吗？儿子要是还活着，傅董的心痛了一下。儿子走后，他只要一想到儿子就是一阵阵的心痛。后来有了孙女陪伴，孙女和儿子长得还挺像的，他看着孙女儿就如同看到儿子一样。失子之痛慢慢被隔代亲抚平，他尽量不去想儿子，怕自己痛苦不已，精神及身体都垮了，撑不下去。子啊，你要是还活着，爸也不用愁成这般了。以你和姨曼的恩爱，你们生几个孩子，总会给我添个孙子，咱们家也后继有人，不用像如今这般为了婉宁的未来愁得很。她有个弟妹的话，她想远嫁就远嫁，想嫁谁就嫁谁，反正家里有个男丁接班。说着说着，傅董红了眼睛，泪水夺眶而出。家大业大，但人丁单薄，多一个接班人都没有，是他们傅家几代人的痛。外面传来佣人温好的声音，知道孙女儿跑步回来了。傅董赶紧抽了纸巾擦了擦眼睛，调整好情绪，然后戴上他的老花眼镜，迅速从茶几底下拿出一本杂志，翻开了看。傅婉宁进来看到的便是爷爷在看杂志，他没有走过去。爷爷，我上楼换衣服。傅董若无其事地了一声。傅婉宁上楼去了。大概10分钟左右，一身西装革履的他从楼上下来。傅董已经平复了情绪，没有人知道他刚刚偷偷哭子一回。他合上了杂志，抬头看着孙女从楼梯上走下，眼底有着欣慰的。这是他亲手养大的孙女，也把孙女当成孙子来养，因为唯一的接班人嘛，不能软弱。如今孙女儿都是按照他的要求，如他所愿长成，他反而有遗憾。遗憾孙女儿不是孙子那么优秀的孩子，若是孙子，他根本不用操心孩子的人生大事。好吧，就算同样要操心也容易很多，他只需要在东城上流社会挑个贤惠的名门千金，与女方家族联姻就行，不用像现在思前想后，既热心又被现实泼冷水。爷爷该吃早餐了。傅婉宁走过去要扶爷爷，被老爷子阻止了。爷爷自己来。傅婉宁便看着老爷子自己起身往餐厅走去，他才跟在爷爷身后。我刚才打电话邀请周阳过来吃早餐，他没有答应吧？都说了他昨晚会很晚才能休息，大清早的他不会跑那么远过来吃早餐。哪里不能吃？他是缺这顿早餐的人吗？傅董不吭声。周阳不缺，但他缺个孙女婿啊。